第4题。好了没？好了没？好了哈。到底懂不懂啦？小弟跟老大赶走数字另一边，换边换符号。再来就是把分母通通乘掉，把分母通通乘掉，找最小公倍数通通乘掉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懂吼？你分数计算还没练，你分数计算一定会出问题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你分数计算应该会有问题哦。好，来看这一题。这一题我讲了，从这题开始，我不要用笨方法了，我要把它变整数，因为太多个了，懂不懂？所以你加减就会很麻烦，懂不懂？啊，所以注意听，我要变整数咯，10跟5变不见，一起乘以10，所以呢，乘以10，这样就好了吗？对嘛，左右两边盘子里面的所有东西都要乘，会不会？等于是隔开左右2个盘子，会不会了？啊，盘子里面的东西都要乘，懂不懂？懂还是不懂？来，开始乘出来，来这边，乘完，对，连一起嘛，再来10乘1， 10，再来换这边，来我乘给你看，好，如果这里是3，你会不会？会啊，这个约掉，2、3、6，我只把这个改成 S 啊，所以2乘10连一起啊，随便 2S， 来这里。ES 对 ES 好，再来，所以呢，左边整理不用，右边整理。好，小弟跟老大换边换符号 ，CS 等于10，所以 S 等于变分数，手工写上。好。因为太多个了，所以我就直接把它变整数了，会比较好算。好了吗？好，还没等你。好，所以记得加减隔开通通乘，加减隔开通通都要乘，加减隔开加减还有等于隔开通通都要乘，所以加减等于隔开的每个东西都要乘，会不会啦？会吼。好，两边盘子都要乘，盘子里面装的每个东西都要乘，所以几乎就是全部都要乘啦。会不会了？所以起来加减等于隔开通通都要乘，加减等于隔开通通都要乘，会不会了？会吼。再来看这题。请问你的5/8变小数？你没有背哦。0.625。来，3/5变小数。0.6啊，所以哪一个大哪一个小？是不是它大它小，所以要搬它？会不会了？不要写哦，这个方法是笨方法，不要写哦。所以5/5 S 减3/5S， 再来呢等于3又2/2，来了1/4变号加1/4啊，所以算这个，算这两个分数相减，跟算这两个分数相加很麻烦，会不会啦？会哦，会哦啊，所以呢，注意看了，我不要用这个方法了，注意看哦，来，请问你8变不见，乘以8要变不见要乘以8，4要变不见乘以4。啊，两个要同时不见就要乘公倍数8，再来还有这边5要变不见，要乘5的倍数，啊，所以你要乘5、5、4、8的最小公倍数，所以一共乘
40，所以这里乘40来写上第11题。这时候要测，好，你之前练的分数就用得上了，来开始乘。来，4个通通乘，乘完报给我。进来，好，谢谢。这里25，对，这里11得10，对，这里83 24，这里哦，这里麻烦，53数这17乘以40，所以等于多少？136，好，来开始写了。25s 减掉10等于24s 加上136，好，这有没有简单了？简单了哈，好，所以剩下自己搬来搬去了。来，小弟跟老大赶走数字另一边，换变化符号，所以25减25s 减24s 136加10，所以呢 s 等于146，收工。还有几题？怎么还那么多？再来换第6题。啊，第5题比较难啊，待会再写了。好了吗？好了哈。好，这几题其实也可不用教了，这上国中再教就好了。因为我们在写应用题不会出现这么复杂的方程式。不行，我还是要讲完。先有印象，到时候学比较快。来看了啦，注意听了，注意听，这里有一条线，对不对？下面叫分母，有没有在听？啊，上面叫分子，只是这个分子还没算出来而已。啊，如果能算，最后也是会变成一个数字，一个分母，一个分子啦。啊，你现在呢，它还没算完，它已经算完了，就是3，它还没算完，懂不懂？啊，所以注意听我讲了，注意听哦，你要把这么长的东西，这么多东西想成是最后还是一个数字，记起来，它最后还是一个数字，所以你把这里圈起来，你把它想成它最后会一个数字，所以把它当成是，把它想成什么？已经有 s 了，所以要想成一个更大的未知数，更大的 s， 你听好不？你这里是小 s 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你要乘2倍，那不是变大了？啊，又加5又更大了，啊，所以反正你就记起来，它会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数字，懂不懂了？懂不懂？啊，那我请问你了，你把这里遮起来，刚刚学过了，分母变不变乘以3，啊，所以乘以3，它乘3约掉，所以这边只剩分子，啊，分子是还没算完，所以呢写上去2s 加5，然后呢乘以3，好，乘以3，好，剩下自己算，左边整理，右边整理，左边整理，2s 减 3s 多少？2s 减 3s 不够减，先写负道的减，所以对，负1s， 我不习惯写那个1，我是写负 s， 然后加5，好，在两边组合，好，负 s 跟负 9s， 欠1块欠9块，欠9块比较惨比较小，欠9块比较少，所以搬它，所以负 s 加 9s 等于45，搬过来5，换变换符号，所以呢9减1
8s，45减5 40，所以 S 等于，答案等于，收工。第7题，来看这边，分母是变不见，乘以4就可以跟分母抵消，这边也要乘以4，所以呢，抵消掉之后只剩分子，所以 S 减9，再来84，所以呢 S 等于，赶走数字另一边，所以 S 等于，所以这里等于40，收工写上，这题简单。我觉得我讲太快了呢。分之来这一题你已经知道乘多少了？不要写，待会要不然又擦掉。不要写，注意看，你讲的没有错，乘30，看这边了。乘30的时候，30是5的倍数，也是6的倍数，是它们两个的公倍数，而且是最小，听得懂？所以就可以约掉了，除以5，所以这里等于6，除以6，这里等于5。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？你乘30跟分母抵消掉之后还有5啊，5本来不就在这里变不见，这里变30又抵消掉又跑出来，那就直接下次就直接把它变不见，给它跑来这里就好了嘛。所以你只要做一件事情，什么？画叉叉，交叉乘，会不会了？懂还是不懂啦？本来是乘30，可是抵消掉之后怎么又跑出来5？这里不见了，这里跑出来，那你下次就把它想象成就是跑上来给找它就对了，交叉乘就对了啦，会不会了？听得懂听不懂？所以下次就懒得写了，就不要写了啦，就直接做一件事情，做什么事？对，交叉乘就好了。好，交叉乘，懂了吗？懂还是不懂？懂所以交叉乘来乘上去，不会乘哦。记起来，整个叫分子，你要把它算完才叫分子，算完之后再去乘以6。问题来了，我根本就算不完啊，根本算不下去了怎么算？所以只好一件事情，做什么事情了？括号乘以6，对，会不会了？所以呢，等于多少？换这边乘上去。整个分子算完之后再乘以5，来乘进去，乘进去。好，小弟跟老大赶走数字另一边，换符号，所以12加15 40s 减，不要急着写了，27等于22s，所以 s 等于27除以，所以等于22分之，所以1哦，收工，写上。所以记起来，两边分数交叉乘，两边分数交叉乘，你一起乘到最后就是交叉乘啊。懂不懂？你一起乘最小公倍数，最后就是交叉乘啊，会不会了？你们在听啊？好，是把交叉乘的符号画上去哦。
好的。好，两边一起乘最小公倍数，最后还是变成交叉乘哦。好了没？好了哈。你的习惯最高，人家在讲，你都拼命在写。你只要考试就考差，你试试看。好，来看。啊，这一题。哇，好长，怎么办？乘以4，好，再乘以4，好。好，只剩分子，再来加2a4等于。可是有人已经着魔了，你还一直念下去，知道哪里错吗？都跟你讲，每个都要乘啊，两边的盘子里面所有东西，所以加减等于隔开都要乘，会齁，所以这里要乘以4，这里要乘以4，这里要乘以4，来开始乘。4乘4，好，有一个分数要乘，再来后面都是加减等于隔开，通通都要乘。乘完了没？这么快？好，左边整理，右边整理。左边整理，右边整理，报。9s。好，这边整理。你们在叫什么？谁？到底会不会啦？会齁。好，再重新等于。好，再相等。来，开始搬了。小弟跟着偶嘎赶走数字另一边，换抛符号。9s 加 28s 等于24加。左边算完，右边算完。好，除完。收工。还差哪几题？2题。剩2题而已哈。好，出现2个分数，2个分数分母都是9，太棒了，所以就直接乘以9来写上去。所以要写上几个乘以9？几个？你哪来3个啊？4个。就跟你讲，这里一个数字，这里一个分数，这里一个分数，这里一个数字啊，所以有4个啊。所以要乘以那个，要写4遍，乘以9，乘以9，乘以9。乘以9，好，2乘以9，简单，再来，乘以9，分母不见了，只剩分子，所以呢，照抄下来，2，括号，对，来乘以9，乘以9，连一起，对，好，剩下自己算，左边整理，右边整理，再组合，再来搬来搬去。好，左边整理，右边整理，再组合。小弟跟老大赶走数字另一边，换边换符号。来，再往后退一步，再退。好，你这样才不会看得太斜。
算完了。还有人还没抄完，你还是用算的，有人给我用抄的。一边做一边靠自己做，做完你再去看，跟我上面算式哪里不一样？是啊。哎，你都有注意到哎？看那一题，这题会，你就是每一题都会了。22.8，我哪里写错？我哪里写错？我哪里写错？哪里啦？拜托你问问题，问完一个句子，你不要每次都出个声音，然后又不完整跟人家问，这样子干扰别人，你知道吗？哪里有问题？你们到底在讲哪里啦？我不排斥你问，可是你不要只问一半，我这样很难回答哎。哈？哪里出问题？好，所以14除以7，答案等于收工。剩2题，画完了。第12题。好，分子很复杂，不要怕。分子很复杂，你不要怕，它只是还没算完的题目而已，算完还是一个数字，懂不懂？所以你就把它想成一个数字，一个数字，一个分子，一个分子，一个数字啦，懂不懂？只是还没算完而已，懂不懂？好，等于多少？等于10，这分母变不见，乘以3，所以左边乘右边。啊，所以这里这个也要乘以3，这个也要乘以3，这个也要乘以3。我不是跟你讲过了，这整个要把它当成一个分子，懂了没？懂了哈？啊，所以呢，抵消掉，所以这边是30，来乘开 2s， 好，赶走数字，换变换符号，直接减了，那么简单，9，收工，写上。最后一题了。好，好了没？最后一题，课本合起来。这题最难最麻烦。来，分母有2有3有4，有2、3、4，所以一起乘最小公倍数12。来，我请问你来看哦，乘12。老师，你不跟我讲加减隔开，这个有隔开，所以乘12，隔开乘12。这里有减，这里乘12。这里加减隔开，这里乘12乘12。这里呢？这里加减隔开，所以这里乘12，这里乘12，这样子哦。你们已经知道不是了，真的，你们怎么会知道？注意听我讲了，注意听我讲喽。S 乘以3也是不知道，不知道减2也不知道，所以呢，它其实是一个大的 S， 再乘以1/2也是整个不知道，所以你要把这些东西，这整个当成是一个数字，懂不懂？懂不懂啦？真的懂哦？到底懂不懂？再来这边呢，也是数字，这边也是一个数字，所以你乘12的时候是乘整组，懂不懂？所以是这整组一起乘，这整组一起乘，再来这里整组乘12，会不会了？好，等我，这里乘12，好，那1/2乘12，很简单嘛，1/2，然后乘以一大堆，乘以一个 s， 然后再乘以12，乘的时候就让数字先乘，所以变6再去乘这个括号，括号里面又是一大堆，又是3s 减2。懂不懂了？所以最后就变成6再乘以，对，懂不懂？
你就想成是1/2一个数字，括号一个数字乘12一个数字啊，12跟1/2先乘，再去乘括号，懂不懂？懂了没？懂了哦。好，再来这边呢？对，4乘整个括号，这里3乘整个括号。好，再来做记号，做记号，做记号，来乘开，整理这边63，62，负4乘以2，负得正，43，12，来18减8，减12加12，没了，再来换这边，乘进去，乘进去，再组合。小弟跟老大 ，S，3收工写上。